还是很细的，先试一下。先超声波，先出出洗，然后这个经络，看，经络两个洞打开，哎，两个缝先打开，再按照自动上，自动，然后宫位1自动，啊，就是右边就是右边，先进去，对，推到底，然后按自动，这里自动，宫位1自动。好，开始对准。好，进行超声波操作。还可以，自然摩擦出来了。好，超声波。好，超声波结束，自动出盘。好，接下来很关键，它这个有个翻盘动作。好，哎呀，不对，你看后来翻盘动作，然后再扣一下，然后过来，这当中扣进去，然后过来翻盘。在这里推进去，再推到宫位2，推好，然后宫位2开始自动开始工作。好，开始先迎身外喷淋，然后对位，对位。好，这个砧板以后开始水冲。这个是注射水冲，气冲，这样交替进行。这个是精洗，那这个水冲再起，两次气冲，好，这个就整个工作就完成了。转盘，这个拿掉。手掌盘更换，然后进风箱就可以了。对，翻身，对，放在上面。再放把这个拿掉。对，你看一下啊，这个就洗完了瓶子，可以进风箱了，对吧？进风箱。